放量突破究竟能不能买？突破价格平台并且放出大量，都说放量突破才能有效，当你每次买入一买就套，你总觉得是你倒霉，而从不怀疑突破买入是错误的。因为市场每隔一段时间总有放量突破就暴涨拉升的股票，当你没有想过10鸟在林不如1鸟在手，与其想象下次突破买入可以账户翻倍，不如做好每次交易，赚取能够把握的5%利润。阿哲今天就分享一个买入只赚5到10个点，但比你去突破买入成功率要高个几十倍的交易方法，专门发现短线强势资金的异动，通过成交量去把握短线快速的启动点。方法很简单，看2根均线和成交量就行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阿哲的频道，也可以点击订阅按钮，打开小铃铛。阿哲每周分享简单而又有效的交易技巧，2条均线分别是5天 MA 和10天 MA， 做短线的朋友肯定很熟悉，我们就用它来把握短线强波段。首先是个股标的的选择，并不是每一个双线多头的标的都可以去做交易，我们需要个股有资金的异动，表现在图表中就是有连续的阳线，并且同时伴随成交量的连续放量，而2线金叉后，股价在均线附近出现了调整。如果是强势股标的，那么回调时间肯定不会太长，一般我们要求1周内，最好是3天内完成调整，调整的幅度也不会太大，一般是破位5天均线，但没有跌破10天均线，出现这种短线结构，只要双线不死叉，一旦价格再次回归5天均线之上，就是买点。当然，有朋友可能会觉得第2次买入效果还不错，是短线加速连阳，但如果第1次入场买入之后，它是有可能不赚钱，甚至还有可能再次下跌的情况出现。对的，实际交易中我们可能经常会很倒霉的买入第一种，但其实有解决的方法。它的原因在于使用基础的量能启动模型，不考虑多方面的影响因素，我们有机会买到短线加速点，但也有可能买在行情高位，所以我们需要注意更多的细节，有一些注意事项以及交易中的止盈止损规则，需要在视频后续慢慢的告诉你。我们先认识什么样的量能启动模型更容易出现上涨。首先是标的的选择，必须是连阳并且有伴随放量的个股，而破位5天线的动作也很关键。我们需要破位时，如果是连续下跌，那么最好是缩量破位，更能反映资金的控盘力度以及破位的无效性。而我们的买点最好也是一根带量的 K 线，可以是温和放量，也可以是倍量上涨。再次的回归5天线上，我们去买入，3天赚5个点，对你将不再困难。这个模型看似简单，但却同时用到了梯量、缩量和倍量，这3种都是量能因子，所以这模型的短线成功率也会比普通的单一技术更加的稳定。成交量其实有7种因子影响着股市的涨跌起伏，分别是高低平倍梯缩量。一旦你全部掌握，对于成交量你将会有更深层次的认知。但因为视频的时长有限，所以阿哲将量能6因子它们各自的特征以及具体的作用都整理成了一本量能秘籍，送给对于成交量感兴趣的朋友。而从下周一开始，阿哲将开展关于异动量的内部直播课程，每一节课程都会将量能6因子的进阶使用技巧分享给参加课程的朋友，只要是频道订阅观众都可以免费参加。具体的报名方式可以点击下方评论区置顶链接，助教老师会将量能秘籍和听课方式告知各位。最后，阿哲再将量能启动模型的止盈止损和注意事项做一个总结。首先，我们要确认模型标的有资金异动连阳，一般不是非要所有阳线都是上涨，可以存在有假阳的情况，但放量3连阳是必要的条件。而且需要记得，我们的买点最好是放量阳线，所以需要排除掉缩量的突破阳买点。而后我们寻找5天线附近有加速行为的放量阳买入，一般这种阳线不能是10日线或具有长上影的 K 线。而止损就是买入后价格如果没加速，
而是再次跌破5天线，那么行情可能不是简单的强势洗盘，而可能会陷入震仓，甚至是进入下跌行情。所以强势买点后的回落应该先离场观望，而如果是如预期般出现短线加速上涨，那么短线的止盈离场一般阿哲分为2种，分别是左侧和右侧2种思路。当股价在短线加速后出现明显的转向 K 线，比如它是一根收盘跌破昨天最低价格的 K 线，那么我们应该左侧获利了结，而右侧也应该是降低仓位。而真正确认离场的右侧买点是当价格跌破5天线后，这是加速后的一个较晚但是确认性较高的卖点。最后有一个注意事项，如果在标的选择时你发现初期的资金异动就是加速的放量上涨行为，那么后续再次出现量能的启动买点，也就是破位5天线之后再次突破的放量阳线，这时候阿哲不太建议再去参与这种标的，因为标的的选择最好是低位连阳而有温和放量的建仓行为。如果在买入点之前就出现了加速强势的行情，那么接下来短期再进行2次加速的可能性就实在不高了。往往我们可能会买在短线的高位，甚至是山顶站岗，所以买点出现的位置不应该是5天线已经明显偏离10天线的位置。如果选择的标的买点在这种位置，那你将不容易买入短线加速行情。现在关于如何把握短线强势股，找到量能启动点，你学会了吗？成交量是水源，市场无水不活，成交量的重要性毋庸置疑。关于成交量的使用技巧，阿哲后续会继续分享更多成交量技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